终结着歹的吼，啊，有能力认真肯打拼，服务无中断的张聪明，现主持由着咱前副馆长李永元陪同，伫咱街面上，伫咱大北市的街面上，沿街沿路，咧甲咱大北市的乡亲士大请安甲问好，并拜托咱大北市的乡亲士大吼。8月27号，后礼拜拜六吼，各七天尔，咱大北市乡亲士大勇敢。